今天刚才一连串的申论跟咨询之后，我方感觉到，我们这边分析出来的2点，最大的不同点，我们有不同点跟相同点，最大不同点，我们大家一开始可以看到，对方辩友认为自付额，所谓的自付额是保费的自付额，那我方觉得是在部分负担的自付额，但是我们不清楚。他没有告诉我们，也没有告诉为什么保费叫做自付额呢？因为保险费本来就是你应该要去付出的嘛，为什么会叫是自付的保险费跟自付额会有关系呢？自付额是一定的额度是由你付出的，其他就是政府帮你支出的。但是保费呢是由自己支出的，而且他们也觉得为什么我们不提出其他的方法？但是他们谈的是觉得保费，是已经保费已经支出了，但事实上。这是现状，因为政府已经在今年已经调涨了那个保费的集聚，这是现状，这是不用再讨论的哦。所以针对今天这个文字游戏，我们认为是没有意义的，我们认为这是完全没有意义的，扭曲了我们大会所定的题目的意思，这才真正扭曲我们大会题目的意思。再来，我们谈到了共同点，今天我们有一个很庆幸的我们有3个共同点。第一个，对方辩友同意我们。健保的自付额自付额可以减少，提升自付额可以减少的这个健保财务支出，健保财务支出，因为这自付额是交给医院哦，我们要注意到这件事情哦，是交给医院哦。那健保为什么财务支出会减少？是因为健保所要给付给医院的比例相对减少。目前健保是同病不同酬，也就是说，你今天大医院看的一样的感冒，你在大医院看，医院要付出1703块给健保给医院1703块钱哦，但是现在诊所是要476块。你想想看，如果说你今天去医院看大医院，你去医院看，健保帮你付1703块钱，一样是一个感冒，但是你去基层诊所呢，只要帮你付出476元，这就是我们所谓的使用者付费跟你的医疗分级制度可以减少到。这个我们的健保财务支出，这3个点形成一个线，也形成一个面，环环相扣。我们今天提出来的3个点是牢不可破的，而且对方辩友也都没有对我们这几点提出任何的疑虑，也相当的赞同我们这3点。他们有提出任何的这个，只有在财务支出他们误解了我们的意思。我们并不是说健保是赚钱，而是我们帮健保省钱。这在3点，我相信包括在医疗分级上面，他们也都赞同我们应该做这个医疗分级。那我们在提升部分负担，我们刚才在咨询时有讲到，提升部分负担，怎么会产生人民的负担呢？是你看医生的时候，你才需要，你有病你才会增加负担嘛。那我要做的是做医疗的分级制度，而不是看对方辩友讲的是可以增加人民负担怎么样，其实都不会。你平常你最好还是不要生病嘛，对不对？没有人希望自己生病嘛，但生病你需要更好的照顾，你可以选好一点。但是今天我们有照顾到基层，因为50块是不涨的，基层的我们都还是有照顾到，所以综合今天，我们认为3分29秒，你就问我舞蹈会长，见过度，这江苏的是，我在当大哥。主席，对方辩友，跟各位兄大家好。我方坚决反对我全民健康保险应调涨自付额。我方反对的理由，我方刚刚经过我们双方交锋的结果，刚刚对方一直在跟我说，我们严重的扭曲了题目的定义，这点我方非常的质疑，到底是谁在扭曲了今天题目的定义？因为我们非常刚我上堂之后，就非常明确告诉他，我们的这个自付额跟这个自付额是完全是不一样的，对方还是一直要坚持说他们要讨论那个地方的自付额。那针对刚刚我们双方交锋的结果，对方刚刚所提出的就是3大理由嘛，
他说什么大病看大医院，小病看小医院的那个方向。那另外一个就是减少政府支出，然后还有使用者付费的部分。我刚刚在咨询的时候已经告诉他，现在就已经在使用者付费了，根本就不能够说因为要使用者付费去增加这个钱的部分嘛，因为现在已经有在使用者付费，再增加，事实上也没有什么明确的效果啊，因为本来就已经很明确了。那刚刚他说提高那个，他说明确的就是在那个区级医院的那些比较大型的医院调高那个部分，能够非常的明确去框写出来。事实上那个部分，他又回到他的第一个理由，大病去达到他的第二个理由，就是说他可以减少政府的支出嘛。那减少政府的支出，增加使用者付费的部分。那我想请问他，那人民看病的人是不是人民？看病的人也是人民嘛，那所以也是无形之中增加人民的负担啊，事实上也是有在增加到啊，所以看病的人他事实上也是一个人民嘛，那所以他刚刚说不会增加人民的负担，我是觉得非常的奇怪，因为事实上明明就已经有提高到那个影响到人民的负担嘛，那他为什么会一直觉得说他没有去提高到人民的负担？那我刚反对的理由，我们有提出相当多的配套措施啊，可以透过管理面，透过乐透彩。透过健康券的方式来补掉健保的漏洞，那对方完全他都不想说去讨论说健保漏洞的问题嘛，因为他的目的事实上主要也不是平衡掉健保的收支平衡的目的嘛，所以他主要目的只是说因为他想要涨就去涨，那事实上他也并没有说因为要钱不够所以要去涨，只是因为说他想要去减少他的支出，减少政府的支出。那纵观我们双方今天的交锋结果，反方他说他要涨的理由也没有说非常的明确，为什么居级以上医院要去调涨？那到底是什么原因？他也没有去把它凸显出来，只是他觉得说他想要涨就去涨。那以上这是我们双方结辩的一个结果。好，报告时间3分07秒，3分07秒扣分。那请双方对结辩。双方对刚才结论有抗议事项，请在3分钟之内由结辩来以书面说明向主席提出这个记者。要不你来跟我打还是可以的。不是预防这真负重，还是死的。伊可能咧做中楼顶。应该有讲。像我听伊讲，但是唔知个人跟你嘛，去啊，我去啊。去啊，我无。这是另外一桩。那是那个土港我去，家人我无去。使用方言，国语不得使用国语以外的方言。在第8道路要规则第8条有规定，如果有使用方言，应该要加以说明。看看有些那个台语。好，谢谢你的说明啊。就是讲台语。
伊讲，咱家这读开始就开始，我都早上去。这个客人被封装来电话。哦，这个人被封装来电话。新年带人。你就落去，佫无个。对对，这台机无啦，我顶下是无讲封片，伊直叫我电话无甲封，无是无问题。双方各有决定代表哈，各有一条抗议新论，那个反方是新论点出来，那正方是抗议规则违反规则，那两点都成立，请在正反双方嘛各扣1分。等一下，主席在上台评论之后，我会好好加以解释哈。那各位主席还有没有提问？节省时间要求，还有没有什么要提？没有啊。感谢啊！今天双方辩士为我们带来这一场非常让我们值得一看的，也就把我们北一的实力展现出来啊！因为我们到过北山去看过啊，我相信我们的北一的实力一定不会比北山好啊，所以说北七的代表权应该可以拿得到啊。那我们现在来欢迎请我们的评审来上台评审。那首先我们请我们的简同国的评审来为我们讲评，谢谢。